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程毅暖心回应妈妈叮嘱，亲情互动引热议，网友直呼太真实。程毅的唠叨基因原来是家族传承。在一次直播互动中，主持人向程毅抛出一个问题：如果妈妈开始爱的轰炸，不停地唠叨你脑海里第一个浮现的会是什么？程毅的思绪瞬间被拉回到了童年时光。那时，他的父母为了生计，不得不远赴他乡打工，家中的重担便落在了爷爷奶奶身上。年幼的程毅仿佛挣脱了缰绳的小野马，一到放假便无拘无束地在山间田野里尽情撒欢，下河摸鱼，上树掏鸟，各种各样的冒险活动几乎没有他不敢尝试的。不仅如此，在学校里，他也是一个让老师们颇为头疼的捣蛋鬼。用他自己的话说，他就像一个混世小魔王，虽然不会犯什么原则性的大错误，但各种小毛病却层出不穷，让老师们哭笑不得。每当妈妈从外地打来电话，总是反反复复地叮嘱他，在家里要听爷爷奶奶的话，在学校要听老师的话，千万不要调皮捣蛋。如今，程毅已经长大成人，但在妈妈眼里，他似乎永远都是那个需要被呵护的孩子。每次看到他结束工作回到家，妈妈总会心疼地说：“儿子，是不是又瘦了？想吃点什么？妈妈给你做。”虽然妈妈心里很清楚，第二天还有拍摄任务的她，为了保持最佳状态，晚上是不宜进食的，但她还是忍不住要问上一句。这就是天下所有母亲的共性吧，他们的唠叨看似琐碎，实则饱含着对子女无尽的关爱。耳濡目染之下，程毅也渐渐学会了妈妈的唠叨式关爱。每当他面对自己的粉丝群体时，就像一个慈祥的大家长，一遍又一遍地叮嘱大家要注意安全。他还会不厌其烦地说，一定要照顾好自己，也要照顾好家人。甚至他还担心大家会嫌他啰嗦，特意解释说，多念叨几遍，总能让大家记住。不仅是对粉丝，在家里，程毅偶尔也会对父母开启唠叨模式。他会关切地对爸妈说，一定要注意身体，多锻炼锻炼，有空多出去走走。还会像个小大人一样，劝爸爸少抽点烟。这样的画面，是不是觉得既温馨又有趣？妈妈的唠叨里，是对程毅满满的爱，而程毅对粉丝和父母的声声叮嘱，同样也饱含着浓浓的爱意。在他心里，粉丝们就像家人一样，他把大家都当成自己的弟弟妹妹来疼爱。能够成为他的粉丝，被他关心和爱护，无疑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。这大概就是双向奔赴的意义吧。程毅用自己的方式，将这份爱传递给身边的每一个人，而他的唠叨也成为了连接他与粉丝、家人之间情感的纽带，温暖而坚定。这种爱的表达方式，或许并不华丽，但却真挚而动人，足以触动我们内心最柔软的地方。下次当你听到程毅的唠叨时，不妨换个角度去理解，那不仅仅是简单的叮嘱，更是他传递爱意的一种独特方式。让我们一起感受这份来自程毅的、充满唠叨的爱吧。程毅遗传妈妈唠叨基因，对粉丝家人是叮嘱爱意藏在反复关心里。根据一些公开报道和本人在节目中的回忆，有观察提出，艺人程毅在与人交流或表达关心时，展现出的一种常被描述为爱操心或爱叮嘱的特点，这似乎与他母亲的教育方式和家庭环境有着一定的关联。这种说法认为，个人在成长过程中，父母的言传身教，特别是日常沟通习惯，会对孩子的行为模式和情感表达方式产生潜移默化的影响。据了解，程毅曾在一个访谈中提及自己的童年经历。他表示，在自己小的时候，
由于父母需要外出打工，他和妹妹主要由爷爷奶奶在家抚养。在那个年代，交通和通讯不像现在这样便利，父母为了生计远离家乡，对孩子的牵挂和教育更多是通过电话来进行。他形容自己小时候比较活泼好动，用他自己的话说，有点像个混世魔王。虽然没有犯过特别严重的错误，但小打小闹、调皮捣蛋的事情没少干，甚至让学校的老师感到有些无奈。在这样的成长背景下，他母亲每次从外地打电话回来，最常说、反复强调的内容，就是叮嘱他在家要听爷爷奶奶的话，在学校要听老师的话，以及不要太调皮。这些话语在当时是父母远距离管理和教育孩子的主要方式，也是他们表达关心和希望孩子平安懂事的一种体现。在父母无法亲自陪伴和管束的情况下，通过电话里一遍又一遍的叮嘱，来传达他们的要求和担忧，这在当时很多外出务工家庭中是一种普遍现象。这些话语虽然简单重复，但承载着父母对孩子最基本的期望和最深的牵挂。即使到了现在，程毅已经长大成人，并且从事着工作，据他透露，母亲依然会像小时候一样关心他。比如，在他工作结束回到家时，母亲看到他可能会觉得瘦了，就会关切地问他想吃什么。即使知道他因为工作需要可能不能在晚上进食，但作为母亲，这种关心的话语还是会自然而然地流露出来。这反映出一种普遍的母爱表现方式，即对孩子的身体健康和生活起居有着持续的、细致入微的关心。这种关心不会因为孩子年龄的增长而消失，而是贯穿于孩子成长的各个阶段。这种反复的询问和关心，在很多中国家庭里，是父母表达爱意和操心的一种习惯性方式。有分析认为，正是在这种长期被母亲叮嘱和关心的环境中长大，程毅似乎也习得了这种通过反复强调和具体叮嘱来表达关心的方式。行为学研究表明，个体的很多社交和情感表达模式是在家庭环境中学习和模仿形成的。他从母亲那里感受到的那种充满担忧和期望的唠叨，可能内化成为了他自己表达关心的一种习惯。这种习得的行为模式，在他与外界的互动中也有所体现。特别是在他与自己的粉丝群体交流时，他常常会表现出一种类似长辈或者兄长的姿态，对粉丝进行反复的叮嘱。他会一遍又一遍地提醒大家要注意安全，要好好照顾自己，也要照顾好自己的家人。他甚至会考虑到粉丝可能会觉得他话多，有些烦，但他还是认为多念叨几遍，大家总能记住，总归是对大家有好处的。这种行为与他母亲当年对他反复强调听话、别调皮的逻辑有相似之处，都是希望通过重复来加深对方的印象，从而达到提醒和保护的目的。这被解读为他将粉丝看作是自己人，像对待家人一样去关心和爱护他们。不仅如此，这种表达关心的方式似乎也体现在他与自己父母的相处中。他有时也会像母亲关心他一样，反过来去唠叨自己的父母，提醒他们注意身体健康，多进行体育锻炼，有时间多出去走走，甚至会劝父亲少抽烟。这形成了一种爱的循环和传递，从母亲对孩子的关爱叮嘱，到孩子长大后将这份关爱以类似的方式传递给自己的支持者，再到孩子对曾经给予自己关爱的父母进行反哺式的关心和叮嘱。总的来看，从程毅本人分享的这些经历中，我们可以看到一种典型的家庭情感传递模式。母亲通过反复的叮嘱和关怀来表达对孩子的爱和担忧，而孩子在接受并内化了这种表达方式后，又将其运用到自己的人际关系中，无论是对支持自己的粉丝，还是对自己年长的父母。这种看似平凡的唠叨或者叮嘱，
在很多文化背景下，特别是重视家庭和人情的文化中，往往是爱意、责任感和牵挂的一种外在表现形式。它可能不如直白的"我爱你"那样富有冲击力，但却通过日常的点滴，通过一遍遍的重复，构建起情感的连结和信任的基础。诚意的例子为我们提供了一个从个体经历出发，观察家庭环境如何塑造个人行为模式，以及这种模式如何在不同的关系中得以延续和发展的视角。这种现象反映出，在很多中国家庭里，爱与关心往往是通过具象的、生活化的叮嘱和提醒来表达的，它是一种深植于日常行为中的情感交流方式。